接住落嚟咧，為大家送上咧係另外一個咧係故事啊。咁其實咧喺我哋嘅戲劇世界裏邊咧，好多嘅劇作家同埋撰曲家咧，佢都中意咧係以歷史嘅故事啊、民間傳奇啊，或者係一啲神話故事咧，係作為佢哋嘅題材。咁就好似以下呢一首咧係《白蛇傳之謝傘記》。咁嘅故事咧就係講述係宋朝紹興年間咧，有一個藥方嘅伙計仔咧，就係許仙。咁佢就係踏青歸來嘅時候，喺途中係遇到一雙嘅美豔嘅女子咧，係呢個主僕。咁其實咧就係一個咧係由1000年修煉得翻嚟嘅白蛇，一個係500年修煉嘅青蛇，一對主僕咧係嚟到人間遊玩。同許仙既然係相識，點樣又令到許仙係主動去接近佢呢？不如就請大家咧細意欣賞以下呢一曲嘅，由譚式平老師所撰寫嘅呢一首《白蛇傳之謝傘記》。咁而呢首曲咧係嘅唱腔嘅部分咧就係梁素琴老師咧係所設計嘅。而今晚為大家送上呢首曲嘅分別係3位朋友咧，演繹許仙嘅就黃玉君小姐，演繹白娘子嘅就黃玉衡小姐，演繹青蛇嘅咧就係鄭敏儀小姐。掌聲送俾3位。寂寥絕曲空山，朝雨伴晚霞。雲望秋冬春雨下，仙山有並蒂花。疏雨薄霧，月鏡中華，清風古塔還煙霞。看雨飄行，人歌歸家，可惜春交疏繳家。姑娘啊，你作燒袖女乾坤，算出今朝有雨中緣㗎，咁何不稍待須臾，或有奇遇呢？那邊廂有書生將傘而來，相信是掛中人也啦。青兒，風亂盤鴉，如臨墮馬，左等右等，我都心亂如麻咯。幸福幸從幸福幸，歸家心中急切歸家，蘇堤誰留阻路人家？雨漸斜，新火泥濘，驚話令神父成拜雅士，還巢了非因貪風光雅。咦，蘇堤樓下又佳麗一雙，這莫是風雨助歸途，幸不得也。怎多風雨無時
娘啊，此不是楊枝甘露，也不是灌頂醍醐。我小青自問尚可支持咋，我只怕姑娘你難經風吹雨打噃。青兒，湖山煙雨下，人在畫圖中，正如神仙境界，不是俗世繁華。元服數米，方似月裏仙姬，更添風雅。手搭搭，不禁水翻空下，他可比不幾嘛？既有蝴蝶穿花，應追他，捉他。書生熬看花，休當不羈嘛。是玉堂舊世家，小青哪許拗銀牙？詞中麗讓心似玉無瑕。狂妄不應要他，神態非好人也。冤枉也照說欠才華，你居心多奸詐。未因往離歸雁，陌路相逢緣剎那。我本是無心馬插柳，何須着國書牙？又妄動舌劍唇，那槍豈是他換殺？由來逆水每難卡，我並非浪蝶，狂風一於裝浪扮青兒做白未婚，如此盛氣凌人，又何以才繁瓜容，爭前論嫁呢？哦，我知啦，這雙眉挑那旁木魚，說什麼無心插柳啫，分明係有意栽花嘞唄。飛瓊離子婦，龍玉下秦樓，竟受預約風氣，縱非素昧生平，許仙亦無計憐香啊！莫管他人牙上霜，倒不如歸家也罷。哎呀，青兒，哦，許上公留步啊！上公啊，其實我早知你並非袁父子弟啦。當然啦，剛才不過是一場誤會，何敢褻瀆叫話呢？上公啊，我兩主僕為他護山崖上霜離卻，蜜蜂眼
我知啦，偏遇黃梅風雨，沙都濕了雙裙白雜紗，係唔係啊？係啊，仲有啊，你睇下雨飄飄，靜悄悄。哎呀，這般環境啊，怎不令人生怕呢？倘若身邊多個相遇伴，好比何時一杯莫言茶。低頭念人問姓名，請問上公貴姓啊？小生就是許仙郎，家住錢塘江邊清波門下。原來係許上公，許上公有禮啊！有禮有禮，奴婢就是小青，哪邊嗰依人是我家姑娘白素貞。喂，姑娘啊，禮尚往來，你應答話。令波部觀音扶郎話，相逢信有三分緣分呀，恨剎那風雨貧雜牡丹呀，白晶亮人似天仙花，明珠個個逐盤壓，只恨我雙手難攜。山多巴，相公啊，你何不行個方便，將手中散拳作護花翎呢？倘若你堂前父母怎伴嬌妻，問起你雨傘何去？你可以話一陣狂風雨也未許強揸拿，雨傘已變了斷腳鈴，哭嘛，枕邊妻未必盤問細追查，開無令，江無霸，任由那猿飛如若浪淘沙，許仙是無索無成，秋千架，何來應無伴寒鴉？願借春陰湖開塘。咁真係公姓楊枝甘露灑。姑娘啊，常言道，得人花大萬年香啊嘛，你應該親自多謝一聲，否則就會俾人嘲笑你難登大雅噶啦。謝上公蓮香惜玉，但係上公你無梳無散，又怎還家？無相干。要木那經暴雨沙，
江風雨，為了劉鳳家。倦聲吹歸葉，留下謝你風光節量，後已有家，恨將辦逐散這下。自愧非諸姬客，福劍後絕，不當謀家賺誇。休當黔路是金鞍馬，許仙為博迎頭，迎小藥師於清波門下。此際如雖未停，亦應歸去也。青兒呀，你睇煙波上有一葉蘭舟無我而來呀！啊，係噃，咁何不我倆顧船回家，順送上江一程，好過雨下彷徨望天打卦呢？係咁，有勞青兒換道啊！又係我，因為你此靈啊！好啦，船家，船家。春鶯兩三聲，夫來呀到先茶，禮讓客先下，上公情。姑娘情。真係羨煞旁人啦！誠於千般人愛話，小情有多說話。風雨隨送武陵茶，他日還君辦逐散，出門只因着樓下。小意思，小意思。一把雨傘所值幾何呢？又哪敢親勞鳳家？上公，因在琴弦外呀，你知否尚有其他啫？吓，尚有其他？愧難敲啊破滿啊和路，許仙猜謎原不慣，撈不到江心啊魚，摸不着鏡中花。中菩提天機，應知而堪就算啊，此語更難明。
既係憐香惜玉，咁何忍要我家姑娘拔舌登門送還雨傘一把啫？論情論理，你他日倘有餘下，不妨造訪莊國，順便取回原物，定可博得芳心暗許，清眼騰家啦嘛。係噃，若虛凡夫拜官音，當靈宿衣冠朝鳳閣。先謝精良喜下，攀連前英有3000藥水隔空來，問那條路通神仙忽只怕寒收影收對上冤，洛陽花。卻原來船到清波門外啊，許仙都要登岸回家啦。多謝精姑娘、清姐姐送我一程，來日再造訪鄉居，一套銀壺玉架。有勞船家操舟泊陷，好待相公登岸回家。許相公啊，我哋雖係萍水相逢，亦有幾分緣分啊！相公你要謹記我家姑娘一番說話。清姐姐，許仙仲係泥雕木塑，亦希望斗牛星伴飯浮茶嘅。有昆山家，月借花閣，喜相隔路飛下。孤峰飛探霧，風月雪花。終有日並肩縱情啊！真係重量
淨空掛月華。